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宜兰的南澳啊，昨暗的7:25，才来发生着规模4.1的地震，所来翻点的12:48，又阁发生规模4.9的地震。即个即个地震是甲袂少人害精神，阁有网友来形容，都亲像是炸弹爆炸一瞬间的感觉。而且地震发生之前，阁有听到地鸣声，真可怕。即宜兰气象站的主任讲。因为地震是地壳的运动，会听到地鸣，表示讲地震离咱较近。它那个池水都在晃。半暝12:外，钓起哩钓鱼啊，淹过形容海一个真大个，未输有人雕工伫拉这个水池同款，淹过民众早就已经惯习惯习啊。另外一边镜头嘛，海甲真大个，监视器画面有记录到，这个店内架顶的物件咧，海来海去，半暝这一个海有真侪人拢精神，嘛有真侪乡亲听到涂骹有声。它的那个地震突然是一个爆炸的声音，然后突然很大声，然后突然，然后才开始摇动。有那个窗户啦、房子这样呼，然后震动一下就没了，地鸣一下子才震动，哦，这样很恐怖。虽然讲真热地动，不过常常拄到嘛是会惊，因为宜兰县伫7:27过5:00整个时间内，分别发生规模4.1，还有4.9的有感的地震，震央伫南澳乡，上大震度到4级，加在无灾情。地震就是地壳在运动嘛，是，所以一定会有地鸣，只是说地震，我们可以听到地鸣，应该是说那个地震距离我们比较近。这个大环境就是一个受到挤压的地方，所以说蛮常出现一些地震这样。因为地震是地壳运动造成烧尖，基本上拢会有地鸣，是讲深度较浅的时会较明显。这两天可能要有几个较细意真提醒乡亲，平常时若做好准备，就免想烦恼。有事没事，赶紧转开华视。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